当大家用显示器接电脑时候呢，如果有两台电脑同时在一个鼠标去控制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我们的鼠标啊，现在看我这个鼠标啊，因为它是屏幕过来的时候，这个鼠标过到这边，它就到这里来了，就是它中间这个地方还有一上一下，就有点不过连接不是那么流畅，我们可以给它调整一下这个鼠标呢，可以让它过来的时候就从这边过来，刚好到这个位置，这样子很顺滑的过来，而不是说跳到下面去。所以我们可以去哪里改了，去到我们的设置，然后找到显示器。对，显示器里面你可以看到，你看这个大显示器跟小的显示器，就是这两台电脑呢，它们之间是有一个空隙的，中间有一个不平等的一个位置。如果我想，但是这里显示的是它是有平行的，那我们怎么样把它调整一下，就是把这个显示器呢往上拉一点，但不拉太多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鼠标移过来看一下，哎，还差一点，那我们还要把这个大的往上拉一点，好，那到这个位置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鼠标过来的是不是刚好在这边，对，看高一点点不怕了，这样子过来的话就会很容易发现我的鼠标在哪个位置，对吧？这个就是我们怎样去用两个显示器，就是说两个显示器或者啊是两台电脑，当你共享屏幕的时候呢，用这个方法去调整一下，就是很容易那个鼠标用起来很舒服很顺滑。OK， 这个是简单的一个方法，今天分享给大家。OK， 这个简单的一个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帮到你们。又是一期视频，好了，我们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